好，那我们一起打开我们今天的周报。今天开始五月份，我们要进入职场的讯息，然后职场的月份。那今天也是一个很棒的节日，对不对？五一什么劳动节，对不对？可是刚好是礼拜天，明天应该有放假嘛？有吗？好像有，对不对？对，应该有。可是有人对我微笑，是可能不一定有，对不对？好，没有关系，我们就为职场来祷告，我们求神让台湾的职场，让我们的职场是公益的，对吧？然后在当中，我们求神来帮助我们。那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每年当中，其实在这个月份，我们都会一起来帮助每一个家人们开始明白职场上面的重要，还有怎么样领受职场的呼召。那其实，在多年前，大概在7年前吧，6、7年前，那有一位牧师来到我们当中，来跟我们分享，就是影响社会的七座山。那在这个七座山当中，如果都有基督徒在这领域当中成为有影响力的，那就会改变整个山头。那当改变整个山头之后，七个山头都改变，社会的文化就能够改变，就能够转化。当时我听到这样的意向之后，我觉得非常的兴奋。然后当中我们教会也一起领受这样的意向，所以在6年前、7年前，我们就开始来推，开始每一年在职场的五月份当中推职场的特会。那在南科当中，我带领一个读书会，我们也迈入第6年。那在当中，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那为什么重要呢？因为这是我们每一天花超过1/3以上的时间在那个地方。那在那个地方，可能是我们养家糊口的地方。但我相信，其实也不只是养家糊口的地方，因为上帝说我们是光和盐。那我们怎么样在职场上面成为光和盐？有的时候想想看，很不容易，因为光要能够生存就不容易了，对不对？在职场上面尔虞我诈的职场森林当中，你要能够存活就已经很棒了，我还要在当中成为光和盐，听起来有时候真的是感觉有点像天方夜谭。但是感谢上帝，上帝给我们的计划就是靠我们的力量无法达到的，所以我们依靠神，我们就能够成为光和盐。我们一起来祷告好吗？亲爱的耶稣，我们感谢你，当我们进入在五月份的这个月份当中，主啊，我们要扬起得胜的旌旗，插在我们的职场上面。说主，我靠你得胜，主啊，不是靠着我自己的力量，主啊，我也要向我自己的老我死去，主啊，还只要求你在当中帮助我们领受你对我们职场上的呼召，主啊，也帮助我们燃起对职场上面那些同事、下属还有上司的负担，主啊，在这个短暂的职场当中，主啊，你帮助我们经历到你永恒的计划，谢谢耶稣，我们求你恩膏，待会的时间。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那在这个礼拜，还有下个礼拜，然后还有下下礼拜，在这五月份当中，我们会开始针对不同的主题，来帮助大家在职场上面能够得到喂养，得到装备。那在今天的主题就是除去职场上的旧效。下个礼拜我们会讲到有关职场和家庭。那在上个礼拜，我们在教会当中礼拜，我们有一起过逾越节，对，那有来的请挥个手，好不好？好，谢谢。好，在当中我们一起庆贺耶稣带领我们离开埃及，所以那时候以色列人他们就在每一个人的家当中，然后吃着烤羊排，享受烛光晚餐。没有那么浪漫了。后面那是我家的，吃羊排、烤羊排，然后呢，手拿着杖，腰间束带，然后鞋子穿好，因为要怎样，快快的吃，要准备跑路了，要跟着上帝一起跑出去。所以在当中，他们吃的是非常的谨慎，而且是非常的仓促。然后呢，上帝也要让他们在羊羔上面宰杀之后，在他们的门框、门楣上面涂上羔羊的血。当灭命的天使来的时候，就会pass over 逾越过去，不击杀里面的长子，然后上帝就带领他们出去。那在当中，我们也吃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上礼拜我们有吃3层的什么无酵饼，对不对？对，那个是没有酵的饼。
那中间的那一块我们就把它剥了，然后让孩子们去找，然后也是好像是代表让孩子们自己去找到耶稣。我们可以给他一些提示，我们可以教导他，但让孩子自己去经历，去找到耶稣的这个过程。所以在这逾越节当中，我们有领受很棒的教导。但在逾越节之后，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节日，我们来看利未记23:4-8。好，我们一起来念。好，请。所以在逾越节之后，马上就过一个节叫做无酵节，然后7日吃无酵饼7天。在这当中，无酵的这个概念在以色列其实是非常看重的。如果你上网去 Google 看一下，你会发现他们是很认真的过无酵节，甚至过到一种程度是什么呢？听说啦，那个连车子都要除酵一下。都要重新的打扫，然后里面看看有没有什么酵，对，然后好像还听说那个碗如果有裂缝就不行，为什么呢？猜猜看。好，有医生好像知道哦，为什么？大声一点，有菌萃在里面。对，就是他们连到这种严格的地方，就是说杯盘如果有缝的话，你可能洗有时候洗不干净，然后又躲在里面，所以那个东西也不能用。所以在一年一度是他们在这个节日当中是哇，是整个从里到外都要大扫除除酵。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概念。那我们来看看在新约这对我们有什么样的教导。那首先我们来看，在周报当中我写，在职场上面我们有各式各样的酵。那其实大家如果有做面包就会知道，就是你做面包，你要让面包能够蓬松起来，有一个东西是一定要放的，是什么？酵母，对不对？酵母，哎，对，我以为静怡在里面，因为他几乎每天早上都会做面包，然后我都吃他的面包，我觉得很好吃，而且做得很棒。他就晚上就是会预备好一些成分，然后倒在机器里面，然后就会他就晚上咚咚咚咚咚咚，然后早上就叮就好了，我们就拿出来然后吃。对，然后有一次有一个弟兄送我一个面包，非常的好吃，然后有那个有一点点酒的味道，说哎哇，这个面包怎么这么好吃？听说是五宝村的配方还是做的，反正我就吃过，哇，那是让我人生当中吃过最好吃的面包，非常的香，然后有那个很多的坚果核桃在里面，所以在酵是在做面包一个不可或缺的东西，然后好的酵是带来食物很好的美味。对，你绝对无法想象说那个面包真的有多好吃，那我现在都印象很深刻。所以在这当中，酵放进去只要一点点，然后摆一段时间，然后就会让面团整个都会发起来。那同样的，我们也来看看在新约里面，耶稣也有讲许多有关酵的教导。他曾经跟门徒说要小心法利赛人和那些教法师的酵。那个酵代表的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一个教导，是一个合乎圣经的教导，或者是不合乎圣经的教导。同样的，在职场上面，我们一旦走进去，我们面对各式各样的人，有各种不同的文化，不同的价值观，都充斥在我们当中。所以呢，在当中有很多的事情，我们是需要小心的。那个可能是一点点，比如说啊，要下班了，对，然后哎，下班，然后看到办公室啊，好像有些文具啊，今天刚好秘书买来啊，这个文具看起来不错，哎，反正小小的这个笔嘛，我就带回家来使用。哎，隔天他又买一个不错的啊，没关系，我再带回去。然后旁边同事也不会说什么，说哦，那个对啊，那个没关系，那个反正买来公司用的嘛，我们就带回去用。这个看起来很像小小的笑，对不对？
当你带回去之后，下一次如果你看到桌上放着1000块，你会不会拿回去？大家都安静了，对，有可能，对不对？那下一次桌上放了10000块，会不会拿回去？当然不可能说这么直白嘛，可能你是透过一些方式，或是银行那个转账，或是怎么样。还有之前我们看到所谓巴拿马的那个什么条款，还有那个亚康之后，你会看到在职场上面，在生意当中，你会面对很多美美嘎嘎，很多细节，就好像那个碗盘当中的那个裂缝，不容易察觉，但是你如果容许它在那边，它就会开始进入到你的生命里面，然后成为发酵的过程开始。所以你当一开始有一点点东西，你如果没有小心的话，进入到里面，你就会让这个东西在你的里面开始发酵。但是我们会问说，哎，那我怎么知道这到底是合乎圣经还是不合乎圣经的，对不对？我们可能会有这个问题。但是如果你很认真听上礼拜我们教导有关那个诗篇的教导，大辉哥跟我们分享诗篇，我们就会知道有一个东西是很棒的，就是我们来读诗篇1-2节，好吗？我们可以一起来读诗篇的1-2节，我们可以看投影片，也可以看着圣经，也可以。好，我们来一起读，有吗？没有的话，我们就一起读，没有关系，我来替大家读。好，唯喜爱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变为有福。阿门。听说分辨真钞假钞最快的方式，就是你要常常的摸什么？真钞，对不对？你要怎么分辨这个职场上面的那些文化，或是一些价值观，然后或者一些教导，到底是不是合乎圣经、合乎神的心意，还是不是？最简单的方式，每天读上帝的话，然后昼夜思想，这人怎样变为有福。所以要保守我们的心。当我们在职场上接触到很多不同的文化，很多不同的教导，我们怎么样能够分辨？我觉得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去昼夜思想上帝的话，然后将自己栽在溪水旁。其实我们现在最近读经也是进入到诗篇，对，诗篇我们最近进入到30几章，在这当中你会看到大卫他是很真诚的将他自己的情绪袒露在神的面前，但你也会发现虽然是如此的赤裸敞开，但他对神的信心还有依靠以及从神来的力量，他是紧紧抓住的，他是紧紧抓住的。所以这可以成为我们在职场上面一个很好祷告的方式。很多时候你会看到大卫在职场上受到不公平的对待，他会心生埋怨，他甚至会讲一些很粗的话，你在诗篇当中你都会找到，比如说什么除灭他，或者什么匪类，什么你会都看到这些很粗的话都会在诗篇里面找到。但你也会看到说他在当中怎么样抓住神的信心，他相信深渊在神，而不是靠着他自己，然后他要躲在上帝的翅膀的荫下。你会看到神在当中也是带领大卫经历到很多困难挑战。所以鼓励大家，我们每天去读神的话，昼夜思想，然后让神的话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昼夜思想神的话。我相信那些世界的价值观或者是不合乎圣经的教导，没有办法要进入到我们的心中，啃食我们的心。第二个我们要很小心的，就是要勒住我们的口。在当中其实我们都难免，我们在职场上面会面对到很难搞的上司，对不对？你有遇过很难搞的上司请举手好吗？如果上司在这边就不要举手，有吗？好，有，对，一定有，对不对？大家都很谦卑，可能遇到上司都不错，一定会有遇到很难搞的上司。当遇到很难搞的上司，我们心里面就会产生怎样？会有什么埋怨，对不对？还会有什么愤怒？对，怎么这样不公平的对待我？接下来你就会想要怎样？骂人，找人分享一下，要把这个苦水吐一下，对不对？
因为这个放在里面，有时候真的是啊，很难过，很难受。可是呢，我觉得我们回到上帝的话来看看，到底上帝希望我们怎么做？最近我常常听到，就是在职场当中，在言语当中彼此的伤害。那我觉得在学校有霸凌，对不对？那我就把它定义一个，我会把它取一个名称，叫职场的言语霸凌。我觉得这个是蛮严重的。在职场上面，我们好像少了一点点言语当中的调和，然后用温柔的话来彼此说鼓励的话。好像在职场上面，我们都会想要站立得稳，然后用很犀利的话语，然后置对方于无法翻身的地方，让我置身于对吧、啊、无法被打败的地方。对，好像上一次大辉哥有讲，就是打官司重点是什么？找出对方的错，对不对？你就赢了，不是讲说自己对，而是找出对方的错，你就赢了。所以在职场上，我们也会遇到说，好像很多人会对我们挑错。会说你怎么这样做？哎，或者是我们也会对别人这样做，然后在当中我们感觉就被霸凌了，甚至我们也去霸凌别人。所以职场上的气氛就是很不好，乌烟瘴气。但是上帝要我们做的是截然不同的事情。我们来一起来读彼得前书3:8-17。这边我们有投影片吗？没有的话，我们打开圣经好吗？对，3:8-17。好，有翻到圣经了吗？彼得前书3:8-17。谢谢启伦，这边我没有在周报上附，所以是临时的。对，我微笑一下。好，彼得前书3:8-17。那我来念双数节，请大家念单数节。好，请。3:8，总而言之，你们都要同心，彼此体恤，相爱如弟兄，存慈怜谦卑的心。因为经上说：“人若爱生命，愿享美福。”需要禁止舌头不出恶言，嘴唇不说诡诈的话。因为主的眼看顾义人，主的耳听他们的祈祷，唯有行恶的人，主向他们变脸。你们就是为义受苦，也是有福的。不要怕人的威吓，也不要惊慌。存无愧的良心，叫你们在何事上被毁谤，就在何事上可以叫那诬赖你们在基督里有好品性的人自觉羞愧。好，谢谢。我相信上帝的话不单单是在教会里面我们可以行得出来，是适用的，在家庭里面也可以这样适用。在职场上可不可以适用？可以。我们来看看神怎么说。他说：“你们要同心，彼此体恤，相爱如弟兄，存慈怜谦卑的心。”我相信在职场上，我们看我们的同事，求神帮助我们，不是看他是我的敌人，而是我们是一起同工，我们是在同一艘船上，彼此互相的照顾。然后9节这边就讲得很清楚，他说：“不以恶报恶，以辱骂还辱骂，倒要祝福你们，因你们是为此蒙召，好叫你们承受福气。”上帝要我们承受福气，那我们被蒙召，也就是要来承受福气。但上帝告诉我们有一件事情要特别留意，就是不要以恶报恶，以辱骂还辱骂，倒要祝福。刚刚我在读这个经节的时候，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画面就进入到我的脑袋里面。我们家对面有一片草地，然后有的时候很多人会在那边遛狗，对不对？然后当
那个狗啊，我们在踢足球，当狗跑到我们旁边，然后想要跟我玩，或者是想要叫的时候，汪汪汪，我会不会也跟它汪汪汪？我会吗？不会嘛，才不会理它，对不对？我说去去去，就继续玩，或者把球拿起来。所以，当有人怒骂我们的时候，我们也需要跟他汪汪汪，要回去吗？不要，对不对？我们不要以恶报恶。当然，我不是说我们的同事就是狗，不是这样的意思。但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可以不需要用同样的方式回应。如果你觉得那样的方式不好，我们就不要成为那样的人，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改变。当有人在职场上面好像狗一样这样，哦哦哦哦哦哦，那我们就心里面一个微笑，说好乖，祝福你，心里面为他祷告说，神啊，求你来释放他的压力，解除他里面的重担，然后来祝福他，不以恶报恶，以辱骂还辱骂，以吠叫还吠叫，不需要这样，对不对？我们心里面可以来祝福他。中午请他一杯咖啡，可不可以？可以，对不对？然后他就觉得这样，自觉羞愧，因为最后面就讲，对不对？在基督里面有好品性的人，看我这样骂他，他还请我喝咖啡，真的是我真的好像不太应该的。他搞不好晚上就请你吃牛排，多棒！对，所以上帝说，我们是因为为此蒙召，然后叫我们承受福气。所以在职场上，我们一定可以承受福气。因为经上说，在第十节，人若爱生命，想要享受这个美福，需要禁止舌头不出恶言，嘴唇不说诡诈的话，就是不挑拨离间啊，不说恶言，然后也要离恶行善，寻求和睦，一心追赶。哇，这真的是很美，追赶这个和睦的事情，像弟兄姐妹，然后在职场上面。中午一起吃饭，或者下午请个点心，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是改变很多气氛的。那昨天我听到一个很棒的见证，那弟兄是在做这个水电的，有时候很累很忙，但他发现一个原则，就是当一个事情简单的事情搞不定的时候，他就知道他要马上停下来，然后可能先喝个饮料，出去走一走，然后缓和一下气氛，下午继续做。往往会发现，哦，原来好像看似很难的事情，也许10分钟就把它搞定了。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心也是这样，当我们在职场上面受到一些辱骂，受到一些事情的时候，求神帮助我们，然后去想神的话，然后去勒住我们的舌头。比如说，我要快讲了，但是我就勒一下，先暂停一下下。你知道，在我们的生理上构造，真的是神都知道。我们情绪的管理，听说是在脑中的杏仁核里面，是吗？然后我们做理性的决定和判断是在外层的皮层，所以当我们学习操练，从这个杏仁核受到一个刺激之后，当我们要马上做回应的时候，其实是在森林里面或者在一些原始当中，我们要保护自己，或者碰到热的地方，我们要赶快装备。但是有的时候在职场上面，我们不是这样子，我们必须要想一下。等待一下，把那个时间拉长，然后你再做一个判断。所以，当你听到这些话的时候，圣经告诉我们要怎样，快快的什么，听，慢慢的说，慢慢的动怒。我相信怒气也是可以的，但是上帝要我们怎样，慢慢的动怒，然后慢慢的说。越是你生气的时候，想要跟他解释的时候，你越是要放慢声音，好好的跟他讲。当你放慢的时候，你也容许你杏仁核所散播的那个讯息到皮层当中有一点时间，然后你就发现，哎，其实并没有什么大不了。对方也可以明白你的心，其实不是要来责备他，只是要把事情解决。所以求神来帮助我们，在职场上面，我们勒住我们的舌头。如果我们在职场上面因为做好事情而受苦，上帝也告诉我们在第14节，他说这是有福的，然后要我们不要害怕，不要惊慌，然后在心里面做一件事情，就是尊主基督为圣，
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有人就会来问一些问题，他说：“哎，为什么你面对到这样子的逼迫，你还可以不去跟你的老板对呛？哎，为什么你还可以继续做事情，还可以带着微笑，甚至你还可以请咖啡给那些骂你的同事？”哎，当你这样子被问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做一件事情是什么？圣经告诉我们什么？就要这样，常做准备，然后以温柔敬畏的心回答个人。说，哎，为什么你可以这样子呢？说，哎，因为在圣经的话里面这样教导我，那我相信上帝他要我们勒住我们的舌头，要说鼓励造就的话。我相信那个同事并没有恶意，也许他最近心里压力很大，我们来为他祝福好吗？我们来为他祷告好不好？来，我们一起。当你这样做的时候，人家是不是自然就已经读到你的信仰是什么，对不对？让生命成为职场宣教的语言，你甚至不用很大声的跟他说，这礼拜天你要不要跟我一起来教会，他就会想要去跟你去教会，他就觉得说，哎，你这个礼拜天都有这个行程安排，好特别，哎，你是不是在那边有一些特别的事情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是的，我们现在就是在做这件事情，对不对？我们现在就是在礼拜天当中来到神的面前，吃喝他的话，让我的里面刚强起来，然后在职场当中我们就来放电。所以当人看到这样问我们，我们就可以回答个人，然后也叫那些诬赖我们的人自觉羞愧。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坦白说，但是我们可以靠着主做得到的事情，好吧？我们跟隔壁的说，我们要勒住我们的口舌，然后要说鼓励造就的话。对，但我不是说都不讲真话哦。圣经告诉我们要用爱说诚实话，对不对？当你真的发现职场上有些事情要改变，你还是可以讲出来，但是带着爱说诚实话。接下来第三个，留意我们的脚步。那脚是我们行动的事情，所以留意我们的行动，不要去追随那些不属于神的教导。那在之前诗篇我们也讲到说，不从恶人的计谋，不占罪人的道路。所以在这当中也是提醒我们真实的活出来。当我们礼拜天听到，然后当我们在小组里面分享，我们真的就要把它行出来，我们就真的要把它做在我们生活当中。你不要小看做这件事情，当你开始做的时候，圣经说你就是把房子盖在哪里呢？磐石上。你知道当你房子盖在那个异化的土壤上面是很危险的，对不对？对，最近地震很多，当你的房子盖在地震带上面是很危险的，很容易倒塌的。代表了一件事，就是如果我们常常听到但我们不去行道，我们的生命其实是很脆弱的，一些小小的事情就会让我们倒塌，就会让我们没有力量，是真的。最近我发现我生命当中的一件事情，就是往往我觉得上帝是我的守卫这件事情这句话，这个 slogan 对我来说是很容易的。在教会我们就是被教导上帝是我们的守卫，是吗？很容易讲，对不对？但是我发现重点不是这个，重点我发现我知道上帝是我的守卫，哦，我还是会因为有些事情我会心情起伏，比如说小孩子弄脏了车子里面的皮椅，我就会有一点不舒服，我就觉得说啊，怎么这样，才刚洗完的车又弄到，对。然后在家里面可能动到一些我在意的地方，我就会开始不舒服，我觉得怎么会这样。可是我明明知道上帝是我的守卫啊。我后来明白一件事情，重点不是在我们明不明白上帝是我们的守卫，重点是我们的守卫和第二位所差的距离已经不多了。大家听得懂我的意思吗？重点不是说我的守卫，而重点是我的守卫和第二位的距离已经差的不多了。当我们进入家庭之后，其实我牧养这几年下来，我发现几个关键的时刻是人最容易慢慢的离开教会。可能第一个是在跨入职场，
那第二可能是进入到家庭，结婚，然后第三个可能是有小朋友，这些都是很重要的事情，是我们要花很多时间去专注处理的。但是也是在这样子的时刻当中，会让我们的眼目开始慢慢远离上帝，以至于慢慢的不来教会，或者是来教会时间越来越久，或者甚至不再关心属灵的事情，不再读神的话，不再一起祷告，我们的心就会开始出现了压力、苦毒还有重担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可是我们都会知道，上帝还是我的首位，对不对？但是在这当中，你的第二名和第三名已经悄悄地逼近了首位了，以至于当这个第二名有一些突发的事情发生，不是合你的心意事情发生，突然有些震荡的时候，你的首位的位置就会被挑战到。当你的首位的位置被挑战到，你的心就开始不是让神掌权了。当你的心不是让神掌权的时候，你就会随着这个事情起伏影响。但是如果我们竭力追求主，我们在面对到挑战的时刻，我们继续的爱主，我们继续的专注在神的里面，我们继续说，神你是我的所谓，我要竭力的爱你，竭力的追求你，像我们刚才唱的歌，奔跑不换气，哦不是，奔跑不放弃，没有人听得懂，好，对不起，我讲了一个冷笑话，奔跑不放弃，然后一直往前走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有能力去处理掉你的第二位和第三位发生的事情，这是真的，这是一个我觉得在我最近生命当中，我觉得我们要小心的是首位和第二位的差距到底有没有拉开。当你有拉开到一定的距离，你就能够去处理它，真的，你就能够去面对它，你就能够知道那个问题的症结在哪里，很快的去处理掉。纵使众人的眼光来看，参加聚会、参加祷告会、参加小组，好像是浪费时间，但是我要跟你说，一点都不浪费时间。当你进入在聚会当中，当你进入在你个人的祷告室当中，一点都不浪费时间。你反而在当中，因为你拉开距离，当你更多的追求神，神给你智慧，神帮助你看到你应该要解决的地方，你反而会更有效率去解决你在家庭当中的问题，或在职场当中的问题。也许其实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当你的心来到神的里面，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都会解决。但是害怕的就是，我们知道上帝是我们所谓，但是我们关注第二位和第三位的距离已经慢慢的悄悄的拉近，然后我们就跟好像跟上帝的距离不是差很远。虽然我们还是知道上帝是我们所谓，但是我们关注第二位和第三位的专注已经悄悄的接近，让我们没有办法看清楚事情的真相，反而落入撒旦的谎言和诡计里面。所以留意我们的脚，留意我们每天做的事情，每个礼拜做的事情，若这是对你是有益的事情，持续的做，专注的做，紧急的事情都会离开，都会短暂就会离开，但是那些最重要的事情往往不是最紧急的，但是持续值得我们专注的去做。想想看，在你生命当中有没有一些事情是很重要的，专注的去做。小心念笑，小心一点点的发笑，小心藏在那个裂缝当中的那个笑，会影响我们。求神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个职场上面保守我们的口舌，保守我们的心，留意我们的脚步，不让那个第二位悄悄的追过第一位。最后，我们要来领受圣餐。在新约里面，哥林多前书5:6-8，我们一起来看好吗？我们可以请敬拜团可以上来预备。我们先念好吗？5:6-8，请。你们既是无效的面，应当把旧效除尽，好使你们成为新团。因为我们逾越节的羔羊基督已经被杀献祭了，所以我们守这节不可用旧效，也不可用恶毒邪恶的效，只用诚实真正的无效饼。
我们再读彼得前书一章二十二节，好，请。你们既因顺从真理洁净了自己的心，以致爱弟兄没有虚假，就当从心里彼此切实相爱。在这边保罗说，你们自夸是不好的，自夸好像是我做得很好，对啊，我都把上帝放在首位，但也许我们少了一点反省，少了一点安静在神的面前，是不是最近我使用3C产品已经那个专注度超过我来寻求神的时间，或者是已经牺牲掉来寻求神的时间，岂不知一点点的面笑可以使全团发起来吗？在这边保罗继续讲，你们既是无效的面，就应当把旧效除尽，好使你们成为新团。我相信在教会我们更是如此，求神来帮助我们刚过完逾越节和这个除效节，让这个除效的概念应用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把那些旧效过去的想法、不合神心意的价值观，还有那些恶者的谎言都把它带走，好使我们成为一个新团。因为我们逾越节的羔羊基督已经被杀献祭了，就代表他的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我们里面已经没有那些东西了，我们要把旧效都拿掉。所以我们守这节，我们不可再用旧效，也不可用恶毒和邪恶的效，只用诚实真正的无效饼。所以我们是无效饼，玛擦，我们是玛擦，我们是无效饼，希伯来文玛擦，我们可以回到生命最原本的本质，如同在伊甸园当中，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我们可以回到神原本在我们工作当中的计划，神在工作当中的命定是什么？你会看到是很美的，你会在创世纪看到在职场当中是很美的，你也会看到家庭在职场当中是很美的。下礼拜我们会分享职场和家庭，在人堕落之前，这两个就已经存在这个永恒的世界里面，这两个地方也是互相，不是竞争哦，而是互相彼此帮助、互相扶持的。下礼拜会更多的分享这个部分，但我们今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求神来帮助我们拿掉我们心里面那些不合神心意、不合神圣经的那些旧效，都要除掉，借着悔改让真道洗净我们的生命。因为耶稣，我们已经是无效饼，我们的生命是很单纯很简单的，生命有很多东西都可以慢慢拿掉，但是有一些东西是不能拿掉的，比如说我们爱神的心、耶稣、真理啊，弟兄姐妹的团契、彼此的相爱，还有在家庭当中有很多很重要的东西是我们要持续专注的。我们是无效饼，成分很简单，就是面粉和水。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纪念神的羔羊耶稣基督已经被杀献祭，所以我们现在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我们来求神来帮助我们除去我们里面有任何在职场上面的笑。觉得在职场上面有没有一些特别的事情持续的去挑动你，让你很生气很难过？有没有一些部分你有感觉到，对，我这样想真的好像跟圣经教导是不太一样的，好不好？在这个时候我们跟神来求神悔改，然后求神饶恕我们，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然
然后再次洗净我们，啊，用真道洁净我们的心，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开口来祷告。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主啊，来帮助我们，在你的里面，主啊，我的生命是很简单的，主啊，那些不合你心意的笑，主啊，那些教导，主啊，孩子要求你在我的里面都拿掉，主啊，好叫我可以持续追寻、追求你，竭力的寻求你，主啊，不让那些事情，主啊，来在我里面发酵，主啊，即便是一点点，主啊，都求你来帮助我能够留意，主啊，帮助我，主啊，能够回到生命最初的本质，主啊，因着耶稣基督，我们都已经成为无效的，主啊，赞美，谢谢耶稣。知道在职场当中有很多的伤痛，有很多的增进，有很多很不容易的事情发生，然后让我们难过，让我们受伤，甚至想要反击，但这都不是神的心意。我想要在这个聚会当中，最后我们一起来为在职场上面，若你觉得你有受伤，然后在职场上面有一些你无法跨出去的地方，或者是在职场上面你知道你有一些笑，你很想要真的拿掉，你很想要有一个改变和一个突破，好像你去工作不是愁眉苦脸，在工作不是感受到那种从心里来无法承受的那个重担和压力，好不好？如果你是这样的人，你觉得你心中有些要笑需要除掉，若你在职场当中，或者你有些伤害，你想要求神让你得到医治恢复，好不好？在这个敬拜当中，我要邀请你来到台前来，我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一起祷告，求神来恩膏我们，带领我们突破。